英方的有关言论完全是造谣污蔑。中方已经反复阐述了在新疆问题上的立场，涉疆问题根本不是什么人权、宗教、民族问题，而是反暴力恐怖主义和反分裂的问题。比如英方称道所谓的新疆强制绝育的问题，但事实是40年来新疆地区的维吾尔族的人口从555万增长到了1165万，约占自治区总人口的46.8%。所谓的强制绝育的报道完全是一派胡言。